开大声，是恁爸母。坐咧问，莫遐行去问，这味菜市啊吼，咧问啥物问题？坐咧问，写咧较大声说话，这拢有哦。接近那个217的那个车站。安尼是未盖好，你啊咱行去，我塞车你我挂着，啊伊要怪司机啊吼，敢是安尼讲？是安那公车就爱行去啊，公车毋是百货公司，有菜市啊。哦，有啥物问题坐咧问，莫行去。车咧行进当中嘛，莫行去。大队爱行前几行，搁咧叫，搁咧叫。我爱开大声，是恁爸母，无人叫恁行啦。恁家己要跋倒是恁的代志，啊，就要怪司